公主爱上了我夫君，刚好我也爱上了驸马。对视一眼，我们相视一笑，默契握手，那就换一换。公主迫不及待地附在我耳边说：“明天。”我搓搓手，眼风往驸马身上一扫，邪魅一笑：“今晚夜深人静，夜黑风高。”公主一身白衣，我一身黑衣，我们在南长巷口碰面。她挑眉：“只你一人。”我挑眉：“还要几人？”一阵风吹过，飘零的树叶萧瑟而过。顾行可是兵部尚书之子，你确定能得手？公主的声音里都是怀疑，眼里都是担心，满不在乎的摆摆手。我表示有实力勿担心。想想又说，那沈玉清还是礼部尚书之子呢，清瘦文弱，你可悠着点，别太过。闻言，公主突然娇羞扭捏起来，看得我鸡皮疙瘩起一身。那个，你们俩可有？见状，我瞬间领悟，肯定道：“并无。”他松了口气，撂下一句：“顾行也是。”然后急匆匆地往我来时的方向奔去。我站在原地，拍了拍怀里的迷香和药丸，也自信满满地往公主府走去。趁着夜色，我悄悄在门上戳了个洞，将迷香放进去。又过了一会儿，我轻手轻脚地推开门，隐约见床榻上躺着一个人。慢慢靠近，我伸手拉开床帐，试图看清他的脸。没等我完全看清楚，一只强劲有力的手臂就把我按进了怀里。我吓了一跳，心脏差点从嗓子眼里蹦出去。等了半天，腰上的手并没其他动作，我才反应过来，这人中了迷香，还在做梦。松了口气，我蹬掉鞋子爬上去，将手探进对方衣襟里，四处摸了摸，随即满意的点点头。练武之人果然不一样，肌肉紧实，层块分明，摸着就力量十足。公主可真幸福，幸福的躺在驸马顾行怀里。我不由自主地想到我那弱不禁风的夫君沈玉清，风一吹都得咳两声，真是太瘦弱了。公主喜欢文雅体弱的书生，而我喜欢身强体壮的男子。可惜圣上乱点鸳鸯谱，错把书生给了我，武生给了公主。好在我俩都不是那等不知变通的固执之人。男人嘛，衣服一样，得到过就不会念念不忘了。这样想着，我从怀里掏出药丸，摸索着塞到了顾行嘴里。死鱼一样有什么乐趣，还得加点东西才行。药丸下肚不过片刻，我就感觉手下的肌肤变得滚烫起来，顾行的呼吸开始变得难耐。我嘿嘿一笑，邪恶的手伸向了他的腰带。床帐缓慢放下，很快衣物就从缝隙中散落出来。昏沉间，我仿佛看到了一双熟悉又陌生的眼眸。天还未亮，我扶着快要断掉的腰肢，艰难起身。老实了，不敢了，再也不敢了。一整夜我都像条咸鱼一样被翻来覆去的折腾，好不容易挣扎着将手伸出床帐，又马上被身后的男人捞了回去。好后悔，真后悔。我从来不知道一个人的精力可以这么充沛，简直可怕。好不容易结束一场，我以为终于可以睡觉了，还没等我眯着，身后的人却又亲又摸地闹起来。回身碰了碰近在咫尺、略带汗湿的俊脸，我俯身想狠狠咬上一口，结果这一俯身腰不要紧，魂差点就吓飞了。这张脸我这2月再熟悉不过了，他哪是什么驸马顾行，这明明就是我那一步三咳进风就倒的夫君，户部尚书之子，文弱书生沈玉清呀，又和公主在南长巷碰头了。我衣衫不整，失魂落魄，他裙角凌乱，惊慌之错。苦涩的对视一眼，我们心有灵犀。昨晚我们都睡了不该睡的人，也不对，是睡了本该睡的人。我们没有交谈，神色慌张，行色匆匆。
双方都想趁着天色未明，赶紧收拾烂摊子。在门口站定，我深吸一口气，最后颤抖着推开房门，哆哆嗦嗦地靠近。我一咬牙，用力把床帐拉开，然后当场愣在原地。没人？怎么会没人呢？思索片刻，我想应该是走错了。昨晚怕是在我的房间，于是我又哆哆嗦嗦地摸了过去。这次床榻边有鞋，果然是在这儿了。做好心理建设，我怀着无比悲痛的心情拉开床帐。顾行啊，顾行呀，我们终究是错过了呀。脸上的表情来不及收回，我当场实话：阴魂不散，绝对是阴魂不散。我眨眨眼，努力瞪大，又眨眨眼，再努力瞪大。熟悉的面容，熟悉的人，连脖梗上的牙印都很熟悉。苍天，这又是我那一部三壳，进风就倒。户部尚书之子，文弱书生沈玉清，晴天霹雳，如遭雷击。遭受巨大冲击，我腿一软，踉跄几步，差点给人跪下了。苍天啊，谁能告诉我，这究竟错在了哪里？许是我的悲痛太过喧嚣，吵醒了床上的人。沈玉清姿态慵懒地侧身看了过来，目光清明，透着笑意，嗓音低沉：夫人做什么呆站着？怎地脸色还如此苍白？装，好装，还装？我颤抖着嘴唇，不知如何回答。一肚子的疑问在翻腾，又不知从何问起。该问他什么呢？问他知不知道自己被公主看上了？问他知不知道我看上驸马了？还是问他昨晚为什么会出现在公主府？是不是早就知道了我和公主的计划了？想问的每一个问题都让人窒息。最重要的是，我想知道一步三壳，见风就倒的他，为何会有如此强健的体魄，丝毫不费吹灰之力就差点要了我半条命。最后看着他平静深邃的眼睛，我什么也没问，他也心照不宣地保持沉默，安静地用完早饭。我满腹心事，不知不觉地跟在他身后。坐下后才发现回到了自己院子。迟疑几秒，我抿唇，这好像是我的院子。沈玉清停下手上的动作，转身眨眼无辜地看着我。夫人是嫌弃我？眉心一跳，我连忙摇头否认。没有没有，我们都成亲了，我怎么会嫌弃你？闻言，他垂下眼笑了笑，很轻，但我听到了。是吗？他抬眸重新看向我，声线很低很温柔。那我可以住在这里吗？阳光从窗边照射进来，他就站在半明半暗的地方，静静等待我的回答。心里忽然空了一下，鬼使神差般的，我听见自己说可以，然后我就眼睁睁看着他让人将自己的东西流水一样搬了进来。不一会儿，整个院子都发生了翻天覆地的改变，从混乱随意风变成了精致昂贵的典雅沉稳风。尤其床帐还换成了月龙纱，这是京都贵女们最喜欢的料子，用来做床帐可谓是一丈千金。这料子摸上去手感丝滑，等到晚上月色朦朦胧胧地透进来，别提多好看了。好奢侈，我在心里感叹，这就是平民和贵族间的参差吗？眼看他一点点帮我把东西收拾得井井有条，我不好意思的同时还有点不自在。他搬进来的每一件东西都价值连城，添置的每一个物件都让我喜爱无比。要是那天我们分开了，这些东西又得搬走，想想我就无比心塞。眼不见心不烦，我刚想出去透透气，就收到了公主的来信。我和公主相约茶楼，而后面面相觑，保持着公主不动我不动的原则。我俩一动不动半个时辰了。好吧好吧，人家好歹是公主。我抬手做了个请的姿势，你是公主你先说。公主清了清嗓，若无其事地开口。换夫之事就此作罢，
此后也莫要再提。我以为他是找我蛐蛐的，没想到他是找我了结的。可以，拿起茶杯抿了一口，我不动声色道：“但公主甘心吗？”话音刚落，对面唰的起身，愤懑道：“不甘心又如何？如今木已成舟，还能怎么办？”他激动的眼眶都红了，喃喃道：“而且顾行至今未归，我都不知道找谁问去。”噗一口老茶喷出，我睁大眼，很是惊讶：“未归？”“是啊。”公主坐回去，萎靡不振。她可不在我府中。咽了咽口水，我赶紧澄清，而后又靠近她眨眨眼。沈玉清倒是回了，而且回得比我还早。啊！公主扭过头，不可置信地看着我。我一脸沉重，用力点头。她抓紧我的衣袖，神情急切地带着希冀。那你问了吗？忽略那抹期待。我挺直腰板，理直气壮地轻哼：“问什么？”我没问，我不敢。公主松手，嫌弃地啧了一声。但是我一个大转折，又成功引起她的注意。公主目光炯炯，满脸期待。我发现沈玉清吼：“她有腹肌！”说着，我揪着手帕，害羞低头。公主的表情有一瞬间的扭曲，半晌，她面无表情，麻木道：“哦，顾行没腹肌。”啊！震惊不会消失，只会转移。他没有。公主眼里失去神采，木木的点头。房间陷入一片死寂。抹撒着下巴，我深思熟虑后揣测道：“我觉得他们有问题。”公主给了我一白眼儿，很是无奈。你才知道啊，讪讪一笑。我继续沉思。沈玉清，我夫君，文弱书生，但身强体壮，有腹肌。顾行，他驸马，从小习武，但清瘦挺拔，没腹肌。昨天那一眼，我还琢磨着顾行一定是看起来显瘦脱了衣有肉的类型，现在看来他看起来没肉，脱了更没有，这就怪了，完全反了。灵光一闪，我俩再次默契对视，异口同声，大胆猜测：沈玉清不会是顾行吧？顾行不会是沈玉清吧？怀疑的种子在心里种下。我和公主商议后，决定各自行动。刚进院，我就看见一袭黑衣的沈玉清正躺在摇椅上看书。我尚未出声，他就漫不经心地掀了掀眼皮，不咸不淡地道：“夫人回来了。”抑制住砰砰乱跳的心脏，我故作镇定地坐到他身边，头一回耐心又仔细地打量他。面色苍白，眉眼深邃，鼻梁高挺，轮廓分明。但细看之下，除了脸色和嘴唇稍显苍白，其他甚是英挺，并无病弱之气。深吸口气，我笑嘻嘻地套近乎：“夫君在看什么书呀？”他扬眉，眼神平和，嘴角漾起浅浅的弧度：“不过是打发时间的闲书罢了，夫人喜欢尽管拿去。”“好，说拿就拿，我可不客气。”自顾自地翻了翻，我发现里面只是一些诗词歌赋，没什么不对劲儿的地方。眼珠子一转，我翻到某页，开始摇头晃脑。假作真时真亦假，无为有处有还无。这句真好，夫君觉得如何？面带笑意，我殷切地望向他，企图从他脸上看出点破绽来。四目相对，他淡声一笑，丝条万里道：“夫人许是看错了，你所翻那页写的明明是毕竟几人真得路，不知终日梦为鱼。”我一怔，急忙低头一看，麻了。他真看过，记性真好。见我一脸呆愣，他给我递台阶。不过夫人所言之句意是极好，真是谢谢哈。我一点也不尴尬。院中安静，清凉的风拂过耳廓。沈玉清眼眸漆黑，他突然靠近，在我耳边压低声音：“夫人今日甚怪，可是对昨夜不满意？”这话问得我小心肝都颤了，
瞬间回神。万万没想到他会先问我，他看起来很冷静，不过随意一问，那我也要冷静。此时谁没绷住谁就输了。垂下眼眸，不让他看见其中情绪，我硬着头皮嗯了下。半晌，我听见一声叹息，随后是他略带懊恼和愧疚的声音：“为夫的错，是我没经验，弄疼夫人了。那夫人现在可有不是？”抬头，我撞进他满是真诚和担忧的眼眸里，嘴角微抽，我摇摇头，有点绷不住了。好了，我认输，不搞虚头巴脑的了。我简单直接切入正题。你昨夜为何在公主府？我紧盯着他，没错过他眼里的诧异。他道：“不是夫人让我去的吗？”这回轮到我诧异了。不是，我什么时候让你去了？污蔑，这纯纯是污蔑。你看，他拿出张纸条，俊脸上表情异常认真。是夫人说喜欢刺激，让我去公主府等你的。说着，他还神情不自然地停顿了下，别过脸，只剩下通红的耳尖对着我。也是经过昨夜我才知道，原来夫人喜欢那样的。不是，我喜欢哪样了？一把抢过纸条，我骂骂咧咧。我什么时候喜欢刺激了？我可震惊了。看清上面的字后，我深吸一口凉气，瞳孔微缩。老天，这狗爬的字我一下就认出来了，这可不就是我的字迹，落款的小印也是我的。百口莫辩，大为震惊。我像一朵阴暗的蘑菇，默默躲在角落里啃指甲，已经开始怀疑自己是不是神经病了。还没等我想明白，公主那边就又递了消息来：顾行已归，病重，生死面前都是小事。我连忙从库房里翻出各种珍贵药材，风风火火的就往公主府去。还没出院子，沈玉清就不慌不忙地拦住了我。夫人大包小包的，是要去哪儿？我很慌很忙，来不及细说，就丢下2字：救人。谁料他一把捉住我，正色道：我同你一起去。公主看上了他，我不想让他去，但他病了那么多年，还能练就一身强健体魄，想来是有点东西在身上的。人命关天，于是我道：那你跟我来。顾行确实病重，奄奄一息了都。四处看看没见太医，我蹙眉，公主怎地不请太医来瞧？公主扶着额头，面色憔悴，道：他不让。我满头黑线，有点无语，人都快死了，还管这些？这时沈玉清上前问：可否让我进去一看？公主此时正头疼，连沈玉清都不多看一眼，只无力地摆了摆手。去吧，我陪公主静静坐着，好半天才面带犹豫，支支吾吾道：不会是被你折腾的吧？此话一出，气氛瞬间尴尬起来。我偷摸往他那一瞧，他红了，整个脸都透出羞躁的酡红。轻咳一声，我小声说：爱你，我不是让你悠着点，别太过吗？他恼羞成怒，抬眼瞪我，甚是气恼。我没太过，而且他可是顾行。假笑2声，我讷讷道：对呀，他可是顾行，怎么这么弱？室内再次安静下来，我们带着各自的心事若有所思。天色慢慢暗下，终于沈玉清出来告诉我们顾行醒了。我和公主同时起身往里走去。那是驸马，你跟进去做什么？他修长的手臂往我身前一拦，眼里情绪很淡。抬眸看了看他面无表情的俊脸，我心脏咯噔一下。关心则乱，关心则乱。说着，我退回了座椅上，心虚地端起茶杯喝水。夫人该关心的人是我，其他人就不必了。他紧跟着在我身旁坐下，抬手给自己倒了一杯茶，神色淡然，自在的像是在自己的地盘。敷衍的点头赞同。我转移话题：你做了什么？驸马怎么就醒了？
放下茶杯，他目光悠悠地盯着我，道：“不过是把我救命的药喂给他罢了。”什么？我额角直跳，骤然起身，心里像火烧一般焦急。给了他，那你怎么办？我在这边急得团团转，他却倏地笑了，笑意璀璨，如春风化雪般，让人眼前一亮。我看呆了，往腿上狠掐一把，才回过神来，冷静几分。我问：“你笑什么？”我高兴，语气轻快愉悦。救命药都没了，你还高兴？我不理解。他泰然自若，话里带着戏谑。夫人关心我，你说我该不该高兴？放弃表情管理，我蔫了吧唧地问：“那真是你救命的药？”自然。你近来不咳了，也是因为这药？自然。再次听到这个答案，我的脸变了又变，心凉了又凉。虽然我不想驸马死，但我也不想他死。我难受极了，面上千变万幻，几次欲言又止，心中暗自决定，无论多难，都要为他再找些救命药来。然后我就见他淡定地朝我丢出一个袋子，我接到手中，沉甸甸的。我问：“这是什么？”他答：“救命的药。”我打开一看，1800颗是有的。啊，年轻就是好，这起起伏伏，大起大落的，人一点儿是没有。我们4人也总算难得的清醒的活生生的坐到了一起。驸马脸色苍白，时不时就要捂唇咳嗽2声。他咳，我觉得他身体不好；他咳，我觉得这动静有点眼熟；他咳，我猛地看向沈玉清，这动静和他成亲时好生相像。成亲那天，我沉浸在自己不能嫁给顾行的悲伤中，连新郎的样貌都没看清楚，只记得他一直在咳的。盖头一掀，我只来得及对上一双淡漠的眼睛，就见他捂着嘴，咳得更加厉害了。我生怕他把肺咳出来，命不久矣，才赶紧分房睡。可现在我看看驸马，又看看他，抬起手颤颤巍巍地指着他问：“你到底是谁？”我们决定来一场开诚布公、没有感情全是目的的谈话。抽签决定，我先来。沉思几秒，我缓慢开口：“那纸条不是我写的，我没让你去公主府。”偷摸看了眼沈玉清，他情绪稳定。我羞愧地低下脑袋。我和公主约好了，他找沈玉清，我找顾行。公主比我从容，她说父皇想让我和亲，我死活不愿。于是父皇说，只要让顾行做我的驸马，此生不入仕，就让我留在京都。为了不去和亲，我同意了。但我心里，他看了沈玉清一眼，继续道：“我一直心悦那个与我写了3年书信的人。话已至此，我们心里都知道那个人是谁。”撇嘴，我看着出神的驸马，到你了。驸马咳嗽2声，声音轻飘飘的：“我不是顾行，我是沈玉清。”真是话越少，事儿越大。他一开口，差点吓飞我。虽然心中早有预料，但这可是欺君之罪。我瞬间感觉后脖梗凉飕飕的，这也太让人难以置信了吧。消化几秒后，我激动得像西瓜地里的茶，上蹿下跳，使劲拉着公主的手摇摆。你听见没有？听见没有？他说他是沈玉清，你的驸马是沈玉清。公主也愣住了，任由我使劲拉扯也没多大反应，而是呆呆看着沈玉清，声音也轻飘飘的：“听见了，我听见了，放开他。”我两眼冒光，转身期待地看向我旁边略显漫不经心的人。见状，他嗤笑一声，修长的手指轻轻附到我眼睛上，嗓音低沉：“要让你失望了，他是沈玉清，可我不是顾行。”呆滞，坦白局太伤脑筋了，他说的话我都要听不懂了。这时公主终于良心发现，停止和沈玉清含情脉脉的对视，
他想起还在受难煎熬的我，问：那你是谁？真正的顾行又去哪了？沉默几秒，近乎漠然的声音再次在我耳边响起：死了。天哪！我和公主齐齐倒吸一口凉气。这么惊天动地的真相，他就这么水灵灵地说出来了。我突然就不想听下去了，感觉再多知道点会被杀人灭口。喉间干涩，我小心翼翼地吞了口唾沫，拉下他的手，抖着嗓子问：那你究竟是谁？摇曳的烛火中，他的脸色显得晦暗莫名。我突然打了个冷战，僵硬的笑笑，我结结巴巴的道：你不说也没关系。他勾起嘴角，似笑非笑，盯着我的黑眸深不见底。你真不想知道？说实话，我挺想的，但我又有点害怕。于是我错开他的视线，假装若无其事地扭头看向公主，问：你想不想？公主愣了一下，显然是没想到我会问她，暗暗瞪我一眼。她从善如流的道：我想。漂亮，不愧是公主，就是胆子大哈。控制住面部表情，我镇定地回过头。公主说她想，似乎没想到我会这么做。她黑眸一松，浮现出笑意，随后像怕吓到谁似的放轻了语气。她说：我呀，是顾中林见不得光的外世子，我叫顾影，小媳妇似的跟着她回到府中。刚一进屋，我就将房门紧闭。你说你是顾影？我拉着他坐下，既激动又忐忑地问：那你什么时候成了顾行的？八卦之心在熊熊燃烧，我已经管不得自己夫君究竟是谁了。你不问问顾行了？顾影直直看向我，眸光深沉。噎了一下，我脱口而出：他不是死了吗？是死了。顾影脸色不变，顿了下，继续道：我以为你心悦他，我心悦顾行。那倒也说不上，只是单纯喜好身姿矫健的男儿，而顾行刚好又是其中的佼佼者。嫁不了他，我虽然心有不甘，但也没有那么不甘，至少不敢犯欺君之罪。和公主的计划也只是顺水推舟，纯粹想过把瘾而已。现在沈玉清和顾行换了，而顾行死了，顾影又成了顾行。哎呀，那嫁的是顾影也没什么问题，一点问题没有。我叹了口气，表情唏嘘。如果顾行是你，顾影也是你，那我心悦的就是你。室内烛火跳跃，影子在墙上扭动。我不知道这样说他信不信，反正他眼里的情绪我看不懂。屋子里安静了好半晌，他忽而说：我10岁那年顾行死了，然后我就成了他。虽然他表情平淡，说的也很无所谓，但我就是能感到他藏起的痛苦与难过。于是我忍住想继续追问的心，轻描淡写的哦了一声。可夜里睡到一半，我还是忍不住起身将他摇醒。那纸条到底是谁写的？顾行被我吵醒，伸手将我扯进怀里，闷笑出声。还能是谁？我被气愤地抱着他的手咬了一口。我弯了眉眼，我就说我没写过吧。那天之后，公主和沈玉清的感情是越来越好。好几次我给他递消息，他都忙着给沈玉清治病，没空搭理我，妥妥的重色轻友。再说我和顾影，就复杂多了，亲近有余，交心不足。一日我疑惑地问他：你为什么和沈玉清交换身份？你不会心悦我吧？他正在看书，闻言脸都不带变的就顺着我说：是啊，心悦你啊。呵呵，我在心中冷笑。心悦我？见都没见过就心悦我？男人的嘴骗人的鬼，信男人倒大霉。假装有被感动到，我捧着心口，眼泪汪汪。这可是欺君之罪，
你为了我竟能做到如此地步。这下顾影终于舍得抬头看我了，他上下打量着我，意味深长的道：当然，你值得感觉有被冒犯到，但又没有证据。可恶，值不值得我不知道，但我知道我们本是不般配的。2年前圣上微服出宫遇到刺客，我父兄为保护圣上牺牲了。如今家中只剩母亲、幼弟和我。若不是圣上赐婚，这等婚事我是万万高攀不起的。不过，无论是沈玉清还是他娶了我，于仕途都没有任何好处。由此可见，圣上的赐婚也大有深意。沈玉清和顾影都是大臣之子，前途本不可限量。结果现在一个当了驸马，一个娶了我，仕途都歇菜了。尤其是顾影，他虽常年不在京中，但从偶尔传来的消息中就能知道他是何等的英姿不凡。堂堂兵部尚书之子，从小混迹军营，大大小小也立下了不少军功。虽然如此，可每次圣上的封赏都在虚不在实。我问顾影这是为何，他说：如今天下太平，圣上也并无起兵之意，并不看重武将。我又问：那你爹不是尚书吗？就不替你想想办法？顾影当时的表情让我很是难忘。彼时我们已经是真正的夫妻，也在开始慢慢打开心扉。可那天他眼中一闪而过的荒凉落寞，竟让我有些不知所措。于是我僵硬地转移话题：那你也成了驸马，皇亲国戚呢？顾影深深看我一眼，苦笑摇头。其实我们都知道，那只是让他安分守己的手段而已。而且一听赐婚驸马，顾中林就毫无意义地应了下来，从未问过顾影的意思。他分明是怕顾影太出风头，引人忌惮，对他造成阻碍。而沈玉清病弱，不受家里看重，也常年在外休养，不在京中。正因如此，他俩神不知鬼不觉地交换身份，也没费多大心思，甚至只是一次酒后戏言。可到成亲那天，他俩还是心照不宣地换了。至于2位尚书，怕是连自己儿子长什么样都不记得了。怪不得成亲那天顾影要磕成那样，原是为了伪装成沈玉清啊！真是粗糙且不走心的伪装啊！顾影和沈玉清交换身份的事儿终究是隐患。和公主夫妇几次商议后，我们决定先后远离京都。顾影找了个山清水秀又不失繁华的地方，让母亲和弟弟先过去了。正当我和顾影规划着美好未来，如胶似漆时，意外发生了。沈玉清的身份暴露了。原是沈玉清再次病重，陷入昏迷，就连服下顾影送去的救命药也没用。情急之下，公主就去请了太医诊治。她常年生病，脉象一看便知。圣上大发雷霆，将沈顾2家通通下了大狱。因他们3人极力把我塑造成一个一无所知的受害者，是以我不但没受罚，反倒颇受抚慰。我心急得不行，表面还得做出一副备受欺骗的可怜模样。一时之间心力交瘁，为他们四处奔走时，竟眼前一黑，晕了过去。醒来，太医说我怀孕3月了。我脑子一转，哭着喊着求见圣上。民女认了，我跪在圣上面前，整个人憔悴苍白，眼泪簌簌落下。求陛下可怜民女腹中尚未出世的孩子。民女父兄已去，家中幼弟常因思念父亲兄长，偷偷哭泣，是以民女只希望腹中孩子将来能有父亲陪伴成长。说完，我哐哐磕大头，连一旁的太后和皇后都看不下去了。再加上公主也是皇后的女儿，太后的孙女，2人本就动了恻隐之心，开始当着我的面左一句右一句的给圣上吹耳旁风。我一顿磕，他们一阵吹。
3天后，沈顾两家通通被放出来了。不过死罪可免，活罪难逃。2位尚书官将3品当时就气晕了。公主被赶出京都，从此无诏不得入京。她一脸无所谓，和沈玉卿双手紧握，对前来送行的我道：“别为我伤心，京都与我本是牢笼，如今我只想和他好好在一起。”我不舍得拉着他，含泪将顾影一袋子药丸塞过去。这是新的救命药，你俩千万保重。公主也眼泪汪汪，不断叮嘱我保重身子，将来定能重聚。天色已晚，再多不舍也要舍了。沈玉卿上前对我们行了一个大礼，哑声郑重道：“多谢。”顾影拍了拍他的肩膀，一切尽在不言中。看着他们上了马车逐渐远去，我心里一阵难受。依偎在顾影怀里轻声问：“他们会好好的吧？”紧了紧我身上的披风，顾影轻柔地拂去我脸上的泪水，轻笑道：“快当娘的人了，还哭鼻子呢。”我一言不发，默默瞪他。在我额上落下一吻，顾影眼里满是温柔和深情。他道：“当然，我们也会好好的。”公主和沈玉卿离开的第5年，边关发生战乱，顾影自请前去镇压。我明白他的抱负并未阻止，只默默为他打点好一切。出发那天，他沉默地将我和孩子搂在怀里很久，直到有人来催他才放开。他没回头，只留下一句：“等我回来。”我等了1年又1年，总共2年。他回来了，是以沈颖的名字回来的。圣上高兴又恼怒，又降了顾中林的职。这下顾中林又气晕了，天下再次太平，于是顾影也被赶出京都了。我喜滋滋地收拾东西，准备去和公主夫妇会合。多亏了他们，战中又攻钱又攻粮的，才能让顾影这么快回来。公主写信说他们现在过得很好，给我们备好一切，就等着过去了。离开前1天夜里，我躺在顾影怀里，指尖在他心窝处打圈。你真甘心放下一切离开？腰上的手收紧，他合着眼轻轻嗯了声。我还想问别的，他睁眼垂眸看向我，睡不着，老夫老妻这么多年，我太懂你了。于是嗔他一眼，从善如流道：“来吧，不要因为我是娇花而怜惜我。”顾影哈哈大笑，拉着我往被子里一钻。夜很黑，也很漫长，天上的明月和星星相约依旧，闪烁依然。顾影番外，我娘和顾中林是青梅竹马，后来顾中林进京赶考，高中后将我娘接了过去。我娘高兴地以为他们会成婚，可顾中林只是哄着她不明不白地当了外室。我出生那天，顾中林正在和别人成亲。知道真相后，我娘悲伤欲绝，但为了我也只能无奈地妥协。顾中林将我和娘藏得很好，谁也不知道我们的存在。所有人都说他如何深情，成婚多年只有1子，但依旧无宠妾无偏房。他夫人家更是不遗余力地帮他，让他步步高升，年纪轻轻就官至1品。但也不知是不是报应，顾中林的儿子顾行在我10岁那年掉进湖里溺水死了，而后顾中林就将我接了回去。他那夫人刚失去儿子，还没缓过神就看见了我，悲痛之下竟直接跟着顾行去了。而后我娘成了顾中林的新夫人。顾中林为了保全自己的名声，那个你们俩可有，我可，于是我就成了顾行。我娘进府后并不开心，终日抑郁，渐渐身子骨也不行了。在我12岁时，一场不起眼的小病就将她带走了。至此，除了顾中林，再也没人知道真正的顾行已经死了，也再没人知道我其实是顾影。
后来和沈玉清相识，他是值得深交的人，也知道了我是顾影。当时想，这世上总要有人知道我是顾影吧。圣上赐婚那天，他来找我喝酒，半醉半醒间说他心悦公主。他说：“顾影，要不我俩换换吧？要是被发现就说是我的主意。”我毫不犹豫地答应了。欺君就欺君吧，如果被发现，我就揽下全责，拉着顾中林一起去死。可成亲那日，我掀开盖头，对上了一双灵动的杏眼。我突然就不想死了，也觉得欺君是真的值得。